大的终于要来了，新英雄先上云顶的传统再次回归。下个月的鲁阿鲁呢，将迎来天翻地覆的变化，一切都是因为双城之战第二季上线。在官方的预告中确定了云顶的一个新英雄安贝萨，他在双城第一季里面短暂的出现过，双手拿着缩小版的鳄鱼武器，从技能演示上来看机动性很强。而新英雄呢，上云顶一般费用都不会太低，不是四费就是五费啊。另外设计师在预告中提到了上次双城只把部分聚集英雄和游戏结合，而下个赛季的双城则会全面引入双城主题。阿北自己的猜测，他们会完全按照剧集来搭建游戏内容。第一季中出现的英雄有金克斯、为女警艾克、杰斯、维克多、大头、星际的希尔科和猜测是狼人的范德尔。其中希尔科已经死亡了，可能不会出现在 S13 中，但其他这几个英雄大概率是会在的。阿北根据拳头官方发布的更新时间推算， S13 呢会在11月20多号上线国服，而双城2的剧集则是在11月9号上线，到时候我们可以看看双城2里面又出现了哪些前面没有提到的新英雄。看完未来的更新内容，我们再来看一下当下啊，毕竟这个赛季我们还得持续玩一个月。先来看看明天上线的 S9 恭喜发财和更新解析。首先恭喜发财的开局会随机发放四费或者五费卡，这个是一样的。那么具体怎么玩才能最爽呢，我们团队也会在明天上线以后测试一下，发一期教学来适配当前的游戏版本，想学的可以点个关注。开局发完高费卡之后呢，在 1-3 和后续的每轮选秀的下一轮备战期间，也就是 2-5、3-5、4-5 这些依次类推的回合，泡泡龙会入场发放一些法球奖励，里面会有金币、装备、转职、英雄等。当玩家血量来到50以后呢，还会获得一个超大的战利品法球，里面包含的装备奖励都非常不错，甚至有空城拿低保的玩法。还有一个需要注意的点是，恭喜发财是不能选择英雄之力的，那部分英雄之力的专属海克斯仍然会出现在游戏里。还有一些 S9 和 S12 的改动，你们看一下就行了，其实没有什么特别重要的部分，基本上都是平衡性改动，因为呢整个团队已经开始着眼即将到来的 S13 赛季了。那么以上就是本期的全部内容了，明天版本先导阿北决定先沉淀一下，延迟两天带来更准确有趣或者能爽的阵容，想看的不要忘记关注阿北哦，下期视频再见。